好了，现在我们继续的讨论，在第二章第一节到第四节所提到的，也就是这本书的中提到耶稣基督比天使要更卓越、更超越的第三部分，就是希伯来书的作者要劝勉这个收信的信徒了，要注意听神的话，免得他们的信仰就随流失去了。这一段是在本书中有五次提到，警戒信徒要注意听神的话，而且遵守神的话。这五次的这个口气呢，就越来越强烈，一直到第十二章的十四节到二十九节，他就谴责的就更加的强烈的谴责了。所以这种谴责是更加一步一步的进一步的谴责，根据这本书的这个思路，就一直的更加的向前推进。那么我们也可以看出来，神呢对于神对于他的儿女，如果是薄利的话呢，神是不会不管他的，神不会做事。从这本书我们也看出来，当这个信徒如果他对于神的话的态度从随流失去忽略了，到最后呢就是故意的不听神的话，弃绝耶稣的时候，神的这个管教呢就一次一次的就来，一直到他的儿女顺从神为止。不然的话呢，如果是有必要的话呢，神可能把他的生命就拿去了。神不会坐视他的儿女犯罪的，因为神是一个慈爱的父亲，慈爱的父亲一定会管教他的儿女的。我们看到在这一段经文里面呢，他并不是说这个信徒呢，在这个情况就是说，并不是说他们拒绝了这个信息，这个神的话，而是他们这个疏忽了，随流失去了他们的这个救恩。好，现在我把第二章第一节到第四节念一遍。所以，我们当越发郑重所听见的道理，恐怕我们随流失去。第二节，那借着天使所传的话既是确定的，凡干犯薄利的都受了该受的报应。第三节，我们若忽略这么大的救恩，怎能陶醉呢？这救恩起先是主亲自讲的，后来是听见的人给我们证实了。第四节，神又按自己的旨意，用神迹奇事和百般的异能，并圣灵的恩赐，同他们做见证。在第一节中所说恐怕我们随流失去呢，这个字呢，就是说一个船呢，它锚打下去了，那么它这个船呢，却随着这个潮水和海水就飘走了。这个造成这个原因，它是用这个来形容忽略了神的救恩，随流失去了。那么许多的这个失败呢，都是由于这个忽略而造成的。我们忽略了神的话，我们忽略了祷告，忽略了崇拜神，与信徒在一起崇拜神，这些事情呢，都是造成我们能够灵性上增长的机会。我们如果说是忽略了做这些事情呢，我们就会慢慢的就灵性就越来越衰微，就是变成了这个随流失去的结果。在旧约时代呢，这个神有的时候是借着天使来传讲神的话，那么如果说是不听从这个天使所传讲神的话的时候呢，就会接受到神报应。那么现在呢，神的儿子自己说话了，如果我们不听的话呢，那么其中的报应呢就会更大的，那么是必然不能陶醉的。
在第二节所说，那借着天使所传的话，其实确定的，凡干犯薄利的，都受了该受的报应。这个干犯薄利呢，是两个违背神的这个形容，一个干犯，干犯就是去做了不该做的事情，那么这个薄利呢，就是没有去做该做的事情，这两项都是犯了罪的。我们有的时候会有一个错误的观念想法，就是说信徒今天呢，因为是在恩典之下，所以就因为是恩典之下呢，就免去了神责罚的这个手。因为呢信徒呢今天不是在律法之下，事实上是错误的态度。要知道多给谁就像谁多取，多托谁就像谁多要。今天在恩典下，我们信徒呢，神是给了我们更多的恩典，那么自然神对我们的要求也就更多了。所以第三节说，我们若忽略这么大的救恩，怎能陶醉呢？今天信徒在恩典下，有神的儿子亲自第一次来到世上，亲自将神启示出来的时候，我们如果忽略了这么大的救恩，那么我们就比旧约时代没有听从神借着天使所传的话而干犯悖逆所要受的报应呢，我们就会受到更严重的报应，或是说管教的。那么后面继续的说，这救恩起先是主亲自讲的，后来是听见的人给我们证实了。在第四节这样记载，神又按自己的旨意，用神迹奇事和百般的异能，并圣灵的恩赐，同他们做见证。在耶稣升天之后，这个门徒和使徒向不信人传福音的时候呢，神按照自己的旨意呢，用神迹奇事和百般的异能，为他们所传讲的福音做见证。这个在马可福音16:17-20，以及使徒行传2:43，都有提到这个奇事和异能。这个神迹奇事和百般的异能，在新约中呢，提到了11次。但是这种神迹奇事和百般的异能，因为这个圣经神的话全备的启示已经完成了，所以今天呢，我们就不需要这些神迹奇事和百般的异能来见证所传的道是福音是真的，因为圣经的启示呢已经完成了。那么可是在希伯来书作者写信给希伯来的信徒的时候呢，这个圣经的启示还没完全的写完，神呢又按着自己的旨意，用神迹奇事和百般的异能同他们做见证。但是今天呢，神就用他自己的话经过他的圣灵来同圣徒一同做见证，这是记载在罗马书8:16和约翰1:1-13所记载。在罗马书8:16这样记载，圣灵与我们的心同证我们是神的儿女。在约翰1:5-13这样记载，凡信耶稣是基督的都是从神而生，凡爱生他之神的也必爱从神生的。我们若爱神，有遵守他的诫命，从此就知道我们爱神的儿女。第三节，我们遵守神的诫命，这就是爱他了，并且他的诫命不是难守的，因为凡从神生的就胜过世界，使我们胜了世界的就是我们的信心。
胜过世界的是谁呢？不是那信耶稣是神的儿子的吗？这借着水和血而来的就是耶稣基督，不单是用水，乃是用水又用血。第七节，并且有圣灵做见证，因为圣灵就是真理。第八节，做见证的原来有三，就是圣灵、水和血，这三样也都归于一。第九节，我们既领受人的见证，神的见证更该领受了，因为神的见证是为他儿子做的。第十节，信神儿子的就有这见证在他心里，不信神的就是将神当作说谎的，因为不信神为他儿子做的见证。第十一节，这见证就是神赐给我们永生，这永生也是在他儿子里面。人有了神的儿子就有生命，没有神的儿子就没有生命。第十三节，我将这些话写给你们信奉神儿子之名的人，要叫你们知道自己有永生。所以呢，从这两节经文我们可以看出来，神今天呢是借着他的灵，经过他的话来做见证的。好了，在希伯来书二章第四节也提到，神借着圣灵的恩赐来同他们做见证，因为所有的信徒呢，神都至少给他们一样以上的圣灵的恩赐。那么在信徒使用圣灵的恩赐在教会里面服事的时候呢，神呢就做见证，为他们做见证了。这是记载在以弗所书四章十一节和哥林多前书第十二章的。好的，现在我们再回头看第三节，第三节前半段这样记载，我们若忽略这么大的救恩，怎能陶醉呢？我们现在所接受的这个救恩是一个很大的救恩，因为耶稣基督是付上了巨大的代价，也就是用他自己的血来完成这个救恩的。而这个救恩所带来的祝福和应许呢，也是极大的。那么这个救恩所引到的这个在荣耀中的这个产业呢，也是极大的。我们有这么大的救恩，我们怎么能够忽略它呢？如果忽略了，我们又怎么能够陶醉呢？现在我们继续的念第二章第五节到第十八节，这个一章四节到二章十八节是叙述描写耶稣基督比天使更超越而且更大。那么在这一部分是分成三个小部分，现在我们念第三个小部分，就是从第二章五节到十八节。在这里呢，他解释耶稣基督虽然取了人性，可是他取了人性呢，却并没有使他变得比天使小或是不如天使，而是虽然是取了人性呢，耶稣基督仍然是超越天使，比天使更伟大的。第一呢，在二章五节到九节呢，指出呢，人呢因为犯了罪，而使他原来神计划在永世里面要人来管理宇宙的这个资格和权利就失去了。但是呢，如今借着耶稣基督取了人性在他身上，耶稣基督就使人再一次的赢回能够管理在将来永恒中管理宇宙的这个地位。是经文这样记载，第五节，我们所说将来的世界，神原没有交给天使管辖，但有人在经上某处证明说，人算什么你竟顾念他，世人算什么你竟眷顾他，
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点，赐他荣耀尊贵为冠冕，并将你手所造的都派他管理，叫万物都伏在他的脚下。既叫万物都服了他，就没有剩下一样不服他的。只是如今我们还不见万物都服他。第九节，唯独见那成为比天使小一点的耶稣，因为受死的苦，就得了尊贵荣耀为冠冕，叫他因着神的恩为人人尝了死。在二章四节说，天使是这个服役的灵，那么天使是没有身体的，是服役的灵，但是耶稣基督呢，却是有肉身的。虽然如此，却仍然是比天使要高越超过他们。这段经文呢，是从旧约诗篇八章四到六节所摘录下来的。人的创造呢是，只比天使小一点，但是人所得的这个特权呢，却是比天使要高的。神从来没有应许天使说将来要让天使来管理未来的世界，但是呢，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发生了，就是说，直到如今呢，我们还是没有看到人在掌管万物，人对于风不能掌管。海啸不能掌管，鱼也不能掌管，等等的，人甚至也不能最大的问题掌管不了自己，为什么呢？因为人犯了罪。但是呢，我们却看到耶稣，神对于人的失败这个难题呢，他的答案是耶稣基督。那个耶稣成了人，他受死。犯罪而失去的这个统辖未来世界的这个地位了。耶稣基督在世的时候，他显出他能够统辖这个野兽、禽、海等等的他统辖万有。人类呢犯了罪，就失去了这个神所原来预备要赐给人的尊贵荣耀。但是我们在二章第九节看到耶稣基督呢因为受死的苦，就得了尊贵荣耀为冠冕。今天呢，信徒呢也分享了耶稣的君王的这个管辖的权利。我们在启示录第一章第五节到第七节这样记载，并那诚实做见证的，从死里首先复活为世上君王元首的耶稣基督，用恩惠平安归于你们。他爱我们，用自己的血使我们脱离罪恶，又使我们成为国民，做他父神的祭司。但愿荣耀全能归给他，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那么在耶稣基督将来再来的时候呢，这个他的儿女呢，就要与他一同在荣耀和尊贵中掌王权的。耶稣做这一切都是为了罪人，而且是相信他的这些罪人。为什么呢？这都是出于神的恩典。这是记载在二章九节的后半段，叫他因着神的恩为人人尝了死味。如果耶稣基督没有成为人那他就不会死，他就不会尝过死味。正如二章九节所记载的，虽然天使是不会死，但是呢，天使呢，也不会借着死来使人的这个失去的这个将来要掌管世界的这个掌权。
时呢，又把它重新恢复过来。只有耶稣基督才能够这样借着死来使恢复这个权利的。第二呢，在二章十节到十三节记载，耶稣的这个人性呢，使他能够带领许多的儿子到荣耀里去。耶稣基督不只是第二个亚当，他也是救恩的元帅。十节到十三节的经文是这样的：原来那为万有所属、为万有所本的，要领许多的儿子进荣耀里去，是救他们的元帅。因受苦得以完全，本是何以的？因那使人成圣的和那些得以成圣的都是出于一，所以他称他们为弟兄，也不以为耻，说我要将你的名传于我的弟兄，在会中我要颂扬你。第十三节又说，我要依赖他，又说，看哪，我与神所赐给我的儿女。这个元帅的意思呢，他指的是先锋，也就是说，先锋是一个他带领他们，就是他的跟随者呢，能够进入荣耀。耶稣基督不以他与神同等为强夺的成为了人，但是呢，他从死里复活到天堂的时候呢，又再次的得到他那属神的荣耀。在约翰福音十七章二十二节到二十四节表明，他要将那个荣耀呢与所有相信他的得到救恩的人来分享。所以耶稣是救赎这些人的元帅。这个第十节里面所说的这个完全，这个字是一个很比较复杂的这个意思在里面。它基本的意思是适任于、合适于。那么包括呢，就是耶稣基督的死呢加在他身上，使他成为一个适合于作为一个救主，也指的是使他能够适任于成为一个有怜悯同情心的这个大祭司，那么也能够使他适合于进入一个荣耀的地位，并且呢也能够做他的信徒、他的跟随者的这个先锋，或是说跟随者的元帅。这个因那使人成圣的和那些得以成圣的都是出于一，指的是这个耶稣基督和那些被耶稣基督救赎成圣的人呢，都有一个源头，都是出于父神。在这里呢提到这个成圣，那么更前面呢提到得荣耀，所以得荣耀的就是因为有了成圣的这个内在的道德的更新变化，能够成为成圣。那么这个成圣这个字呢，跟前面一句里面所说这个耶稣基督成为完全也是有关的。因为先有了耶稣基督，在仪式上能够完全，能够适任于做他们救赎的元帅或是先锋，然后呢才有他的信徒、他的跟随者能够在道德或者灵性上呢能够成圣，成为更新而变化，能够成圣。在约翰福音十七章十九节这样记载：我为他们的缘故自己分别为圣，叫他们也因真理成圣。耶稣基督本身就是圣洁的，他已经完全的圣洁，所以他只需要在这个形式上或者是仪式上成为圣洁。但是信耶稣
的人，他的儿女们呢，是罪落的，而且是有罪的，所以他们需要从里面或是灵性上呢，需要成圣。我们与基督是联合的，我们教会的信徒呢是合一的，事实上呢，我们是耶稣的弟兄。这是在诗篇22篇22节所记载的。那这就代表说，我们呢是神的儿女，分享了神的性情，我们有与神是在同一个家庭里面。这个看出来神的这个恩典是多么的大呀！这个希伯来书的作者也用74译本，将这个以赛亚书8章17节到18节也记录下来。在以赛亚书8章17节到18节之前呢，先知呢他是预言他要得一个儿子，那么这个儿子要给他一个很特殊的名字，但是这个呢最终的指向呢是指向耶稣基督的。我把他的经文念一遍，17节，以赛亚书8章17节，我要等候那掩面不顾雅各家的耶和华，我也要仰望他。看啊，我与耶和华所给我的儿女，就是从住在锡安山万军之耶和华来的，在以色列中作为预兆和奇迹。所以我们不但是耶稣基督的弟兄，我们也是他的儿女。如果耶稣基督没有取得人性，没有到世上来呢，他就不能将许多的儿女带到荣耀之中的。所以道成的肉身和耶稣基督钉十字架，还有他复活呢，都是要使我们为了我们要分享他的荣耀的。在2章10节所说的这个要领许多儿子进入荣耀去，是救他们的元帅因受苦得以完全，本是合宜的。这个地方所说的这个完全呢，它原文的意思呢，是指一个人他能够很适任的去完成神所设定他去完成的这个目的或者是计划。所以耶稣基督受苦使他能够很私人的完成成为他许多儿女得救的这个先锋。先锋这个字呢，意思就是起始者或者是奠基建立基础的人。这可以指一个城市的奠基者、建造者或是家庭的创始者。而只有在耶稣基督道成肉身，才能使他受苦而成为他儿女得救的先锋。第三呢，是记载在2章14节到16节，耶稣的人性取了人性呢，使他能够败坏掌死权的，就是能够败坏魔鬼，那么能够释放信徒呢害怕死亡。经文是这样记载的，14节，儿女既同有血肉之体，他也照样亲自成了血肉之体，特要借着死败坏那掌死权的，并要释放那些一生因怕死而为奴仆的人。他并不救拔天使，乃是救拔亚伯拉罕的后裔。天使是不会死的，不能死的。那么耶稣基督来的也不是为了救赎天使，这是我们在16节看到的。他来的乃是要救赎人类，这就表示说他必须是有成为血肉之躯的一个人，只有这样他才会借着死来败坏掌死权的撒旦。这里所说的败坏呢，并不是表示他使撒旦消灭了因为并不是把撒旦给杀死了，因为撒旦还是活着的，而且非常忙碌的。
这个字的意思呢，就是使他这个使撒旦的这个工作呢没有效果，或者是使他这个不能运作。所以撒旦并没有被完全的消灭，他乃是被卸除了武装的。那么撒旦呢，就借着这个害怕死呢，来作为一个可怕的这个武器，来控制人们的这个的生活。撒旦呢是这个是罪恶的这个源头，这是记载在约翰福音八章44节，而罪的工匠呢就是死，这是记载在罗马书6章23节。所以在这个层次上来讲呢，撒旦是掌死权的。当然呢我们都知道万事都是最终的掌权是在神的手里，那么撒旦他要这个控制这个掌死权呢他必须是神所允许的，而这个怕死呢却是撒旦所使用的一个非常可怕的武器，来使得这个控制人们的生活。那他所控制的这个生活呢就是非常的黑暗，而且是死亡的，这是记载在哥罗西书1章13节。那么我们信靠耶稣基督的人呢，就一次而且永远的从撒旦的权势中拯救了出来，而且一次而永远的呢，就从这个对死的这个恐惧之中呢拯救了出来了。耶稣基督的死和埋葬和复活，就给我们了这个得胜。这可以从哥林多前书15章55节到58节看得出来。耶稣基督并不是取了天使的性情来拯救这个坠落的天使，他乃是呢取了比天使更小的这个人的性情，成了人。那么他来不但是成为人呢，他也是成为一个以色列族裔的人。所以在16节说，他并不救拔天使，乃是救拔亚伯拉罕的后裔。5点是记载在2章17节到18节，在这里指出呢，耶稣基督的取了人性，他的人性呢，使得他能够成为慈悲忠信的大祭司。经文是这样记载的，所以他凡是该与他的弟兄相同，为要在神的事上成为慈悲忠信的大祭司，为百姓的罪献上挽回祭。他自己既被试探而受苦，就能搭救被试探的人。天使呢，只是一个福音的灵，他没有我们人的这种人的肉身之躯，所以他从来不会了解和同情我们的这种软弱和我们的需要。但是呢，耶稣可以，因为他在世上的时候呢，他是成为跟他弟兄完全一样的，凡事与他的弟兄相同。他能够了解人的软弱，他也能够了解这个年轻人的这个成长期的这些困扰，他也经历到这个疲倦、饥饿和饥渴这些事情，他能够了解，而且他呢也了解被人这个藐视和被人拒绝。然后呢，他也了解什么叫做是被人污蔑的控告。他经过这些肉体上的这个和精神上的一切的这些试探呢，不但如此呢，他还最后呢就死在十字架上。
那这些呢都是成为他的训练，使他成为一个在天堂中的一个慈悲的忠信的大祭司，作为他指明的慈悲忠信的大祭司。在第十八节中所说的，他自己既然被试探而受苦，就能搭救被试探的人。这个地方的这个搭救这两个字呢，就是原文上的意思就是说一个婴孩子哭的时候呢，就跑去的帮助他。那他的意思就是说当我们有需要的时候呢，他就带来了我们所需要的帮助。所以我们在受试探的时候呢，我们被受试探而需要犯罪的时候呢，耶稣基督呢他就已经准备好了，而且他也能够帮助我们，因为他自己虽然受试探，他却没有犯罪。这个祭司这个字呢，它有两方面的意思，一方面就是说他了解神这一方面的事，一方面呢他也了解人这一方面的事。所以耶稣基督他自己凡事与他的弟兄相同，所以他能够了解人的一切的事情，他也同情慈悲，有慈悲心，他有忠信，他能够作为一个慈悲忠信的大祭司。所以从这些经文我们可以看得出来神的恩典和智慧。耶稣基督原有神性，但他取了人性的，这在人看来是一件愚昧的事。就是这个成为人的耶稣基督取了人性这个神的恩典，那么他才能够成为我们的救赎，还有一切跟救赎有关的事情。耶稣基督当他成为人的时候，他并没有变为比天使更小，他乃是仍然是比天使更超越更伟大。他用他的肉身的身体完成了天使所不能完成的事情，同时呢他也借着他成为肉身，使得我们信从他的人能够分享他的属神的荣耀。他不以我们为耻，他成为我们是他的弟兄和姐妹，这是何等的荣耀啊！好了，有关于耶稣基督超越天使这一部分，我们就谈论到这里。下面我们会继续的讲耶稣基督超越了摩西的这些经文。谢谢你的收听。